坦克装空调吗？虽然特殊情况是有的，但绝大多数的主战坦克里面呢是没有空调的。为什么？主要原因有以下3点啊。第一，你别看坦克的发动机很猛啊，实际上呢就是在透支的边缘了。为了拉满战斗力啊，它必须要将所有的发动机功率呢用满才行啊。用在什么地方呢？当然是一切跟战斗相关的地方啦。至于空调，虽然装一个好像也浪费不了太多的功率，但是浪费一点就算一点啊。在关键时刻是命重要还是舒服重要呢？第二，作为战斗车辆，坦克的角色也非常单纯，就是冲到最前面去战斗的。那问题是它从哪儿开始冲的呢？就是从前线的部署地开始冲吗？也许不过短短10分钟就会进入到战场，开始激烈的对抗了。为了这短短的10分钟的路程，还要专门再装一台空调，就问这值不值？